半夜三更的，总是听到有什么声音在嘚嘚嘚的响。我觉得这个超自然的现象是有，但是不会这么到处都有，所以一定有什么原因。终于找到原因了，原来是这个装水瓶子的塑料袋的声音。大家看一看，听到了吧？因为这个里面还有几瓶水，所以呢，它这么在这里掉下来的时候，就总是有哒哒哒这个塑料袋变形的声音。所以，中国古人有句话叫“见怪不怪，奇怪自败”，其实大概就是这样的情况。因为你以为觉得好奇怪的，它就嘚嘚嘚响，你以为有什么稀奇古怪的事情，其实根本不是，只是说你暂时没有发现这个问题。当你发现的时候，其实它就很搞笑了。特地记录一下，给自己也给各位家人们。